我们这里的天气马上要热起来了，比尔哥他们房间里面装一台空调，买的是这个新飞的，也不贵，1000多块钱，买一台用着吧。他们房间反正也比较小。哥哥要干嘛？他给我看一下，他说这个要这么厚一点钞票。爸爸给你装空调好不好？我这空调好冷啊，好冷。好冷啊！你和伯伯一起睡。你和伯伯一起睡。这个位置插一个插座，二哥的手艺也要展示了。来，同学们，再见。本来要走个明线的，你看哥哥一想办法，一走成暗线了。做这行的吗？肯定知道啊。关键是脑袋灵活。以前我们这个房间没有准备要装空调，所以说没有那个空调插座。这肯定插了呢。这全部都是带电操作的，我是不敢，我也不会弄这些东西。有二哥在这里，我们省了好多事儿，好多事情不用请别人帮忙了。对。OK， 搞定。小宝睡觉了。今天睡了好几觉了。每天睡下下。不开心，你看那眉毛都是皱着的。装一台杂牌的，不知道哥哥喜不喜欢？喜欢，你们看他嘴巴笑得合不拢。杂牌。不过那房间小，应该效果挺好的。家里没里面了，给师傅一根红苹果。什么？什么好营养？感觉有没有效果？有效果。好的，你看肯定有效果哈。见没见这个？看着很有效果。喜不喜欢？啊！喜不喜欢？啊！喜欢。二哥说喜欢。他有点不好意思。去做饭。我们吃辣排骨。心不心疼？心疼。那门太热了嘛，你那时候跟我们说来哥哥，你在这那热也不行啊。确实，有人太热了，睡觉睡不好，人特别累的。对啊。等会儿，再干一会儿。有点不希望了。